我的理想型，我想想，我今年94年，我都马上奔着30的人，我现在可能更多的是一种，首先我对颜值肯定是非常就是要求比较高的，然后我觉得就更多就是我喜欢他喜欢我，就是双向奔赴的那种，就双方都有感觉的那种，而不是说我只喜欢他，他对我，我去追求他。我觉得对我来讲，这种爱情在我这边是不成立的。我是比较喜欢那种一见钟情，然后双向奔赴的那种感觉，注重就是眼缘还有感觉。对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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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咱商业互夸吧，咱俩商业开始互夸。好的好的，商业互夸，好。嗯，来说说我的优点。成熟稳重，对，然后读书多，才艺多，好了，缺点吧，要不然别人觉得咱俩真的在商业互捧。这不是你 Q 的流程吗？你是让商业互夸一下？那不行，我都夸了你了，你必须夸。我觉得观察，我觉得他特别，他的气质很，就是这种类型的女孩子气质非常的好，而且非常的稀少。她气质特别的好，而且她私下，非常就是，就所有的习惯爱好都特别的，就是，特别，我觉得有自己的生活态度，特别有生活态度，特别有品质追求的这种，然后特别有也特别喜欢穿搭，女孩子又特别爱美，我觉得她都特别完美，而且戏又特别好。我觉得她的我自己回头看这个戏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她演得特别好，戏好真的，而且在现场也非常的专业，她跟你去交流角色，然后在现场也特别能吃苦，然后比如说特别一些难受，比如说她从来不抱怨啊。就导演提出什么质疑，他也会说来再来一条，特别就是爽，就是这叫什么，飒爽的一个性格，对，嗯，夸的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嗯，但我觉得，挺好的，觉得特别棒，我们压力啊，好有压力啊，对，太有压力，聊聊别的好吗？我再 Q 一下流程吧。好，Q 一下流程。嗯嗯，我也可以 Q 流程。